你身体里70%都是水，可地球上的水底究竟长什么样，你连1%都不知道。11公里，地球最深的一道伤疤，把珠穆朗玛峰塞进去，他连冒头的资格都没有。1960年，两个人第一次潜到底部，舱壁玻璃突然开裂，整艘潜艇在发抖。他们只待了20分钟就逃了，但就这20分钟，他们在一个不可能有任何活物的地方看见了活的东西在动。后来科学家算了一笔账，这里的水压能在3/1000秒内把你压成一张纸，比你神经传导疼痛的速度快50倍。意思是你连害怕的机会都没有，但偏偏在这种地方有一种单细胞生物，活活把自己长成了足球那么大。地球表面的一切生物法则到了这里全部失效，而人类对这片区域的了解还不如月球背面。你每天踩在脚下的这颗星球最深处藏着什么？没有任何人敢说知道。这道伤疤叫马里亚纳海沟，它藏在西太平洋海面下，关岛东边大概300公里。你站在那片海面上往下看，什么都看不出来，风平浪静，蓝得发亮。但你脚下是一条长2550公里的裂缝，从北京到广州的直线距离都没它长，平均宽70公里，把整个上海塞进去，横着都放不满。那这条裂缝是怎么来的？地球的表面不是一整块壳，它更像一块碎了的拼图，好几块巨大的岩石板子飘在滚烫的岩浆上面。太平洋板块是地球上最老的一块海底岩石板，1.7亿年了，恐龙还在散步的时候它就在了。这块板子一直往西挤，菲律宾海板块比它年轻得多，也薄得多，密度小，浮得更高。两块板子撞在一起，年轻的骑到了老的上面，把太平洋板块往下踩，一块几公里厚的固态岩石被活活掰弯了。你想象一下，用手掰一块铁板，你做不到，但地球用几千万年的力气在做这件事。那个被掰弯的弧度最深的地方就是马里亚纳海沟，但这还不是最离谱的，板块俯冲会在地底挤出各种你想不到的东西。海沟附近有一座泥火山，直径50公里，跟北京5环一样大，不喷岩浆，喷泥，带着大量氢气。还有一座火山喷出的是液态二氧化碳，水压太大，直接把气体压成了液体。更诡异的是，有一座火山口里有一池子滚烫的液态硫磺。整个太阳系里，这种景象只在2个地方出现过，这里和木星的卫星木卫一。地球上有个地方的地质环境跟外星球一样，就在你脚下。好，现在真正恐怖的部分来了，如果你真的要往这条裂缝里下潜，你会经历什么？一开始你刚从海面往下沉几米，世界突然安静了，浪声没了，风声没了，热带的阳光穿透海水，把你包在一片温暖的蓝色里。你吸一口气，这口气里有一半的氧气来自你正漂浮着的这片海水里的浮游植物。但你别留恋，因为越往下阳光越弱，到了200米，水温开始骤降。你看到了第一闪光，不是阳光，是活的东西在发光，幽蓝色的，一闪一闪，继续往下1000米，最后一丝太阳光彻底消失。从这里开始，你进入了永夜区，太阳再也照不到你了，永远。温度稳定在4度，就像你把全身泡进冰箱冷藏室，你身上承受的水压已经超过100个大气压，你指甲盖大小的面积上压着100公斤，而军用核潜艇的安全下潜极限就在1500米左右，再往下连军事级别的钢铁壳子都扛不住。但你还没到马里亚纳海沟的入口，连入口都没到。在这片永夜里，你的灯光打出去，能看到漫天飘舞的白色碎片，像水下暴风雪，那是从海面掉下来的死亡碎片，死掉的浮游生物，鱼的粪便，腐烂的有机物，科学家管它叫海洋雪。从海面掉下来，穿过几千米水深，一路被各种生物抢食，能到最底下的少得可怜。但就在这片几乎什么都没有的黑暗里，生命想出了疯狂的办法活下去。暗康鱼头顶有一根会发光的杆子，像钓鱼一样引诱猎物过来。你觉得那个小亮点是食物，恭喜你，你就是食物。筒、眼、鱼、头是透明的，你能直接看到它的大脑。2只眼睛朝正上方看，专门从下面偷袭猎物。但真正让科学家头皮发麻的是深海巨大化现象，越深同样的物种往往体型越大。在食物极度稀缺的环境里，你越大，能吃的东西范围越广，能扛饿的时间越长，敢吃你的东西越少。浅海的等足虫只有几毫米，深海的能长到30多厘米，跟你的小臂一样长。浅海鱿鱼你用来做铁板烧，深海的大王酸浆游体长超过13米，而这还只是人类抓到过的最大个体。好了，现在我们终于到了8000米马里亚纳海沟的沟底。注意，这只是海沟的浅层，这里的水压超过800个大气压，相当于你每平方厘米的皮肤上同时站着8个成年人。你的骨头、你的器官、你的细胞膜在这个压力下全部会被挤碎。
2014年，美国伍兹霍尔海洋研究所造的深海探测器海神号在新西兰北部的科马德克海沟执行任务的时候，直接被水压压碎了。一个专门为深海设计的钛合金机器在水压面前说碎就碎，而马里亚纳海沟比科马德克海沟还深将近3000米。但就在这个连机器都能被压碎的地方，有鱼——马里亚纳狮子鱼，一种半透明的粉色的小东西。大概30厘米长，没有鳞片，前半截身体鼓鼓的，后半截细细的，看上去就像一只巨大的蝌蚪。它是目前人类已知的生活深度最深的鱼类，而已知这2个字是重点，因为在这之下还有什么我们根本不知道。再往下3公里，你到了挑战者深渊，海平面以下接近11000米，地球表面的最低点，这里的温度永远在冰点附近，水压超过1100个大气压，你指甲盖大小的面积上压着超过1吨的重量，1吨就是一辆小轿车的重量，全压在你的一个指甲盖上。1960年1月23号，瑞士工程师雅克·皮卡尔和美国海军上尉唐纳德·沃尔什挤进了一个直径只有2米的钢球里，这个钢球挂在一个18米长的浮力舱下面，叫德里亚斯特号。浮力舱里装满了12万多升汽油，提供浮力，还有9吨铁弹丸当压舱物。一松手就开始往下沉，沉了将近5个小时。沃尔什后来回忆说，从舷窗往外看，像一场倒过来的暴风雪，无数发光的小生物从潜艇旁边飞速掠过，越深越暗，越暗越冷。当深度表跳过9000米的时候，一声巨响，整个钢球都在抖，外层的有机玻璃观察窗裂了。在11公里深的海底，你和几十亿吨海水之间就隔着那几层玻璃裂了。任何一个正常人这时候都应该立刻上浮，但皮卡尔检查了一下，发现内层结构没有破裂，没有进水，没有气压变化。于是2个人看了看对方，决定继续往下。又过了将近2个小时，钢球轻轻触底了，深度表显示11521米，后来修正为10916米。他们到了人类第一次触碰了这颗星球的最底部。2个人透过只有50毫米宽的观察窗往外看，但什么也看不见。着陆掀起的海底淤泥像牛奶一样翻滚。沃尔什说，就像往一碗牛奶里看。等了一会儿，淤泥慢慢散开，他们看到了一个东西在动，一个扁扁的像比目鱼一样的生物贴着海底慢慢滑过去。后来科学家认为，那大概率不是鱼，因为鱼类在8000到8500米以下，体液的渗透压就扛不住了，理论上不可能生存，那东西很可能是一只海参。但不管它是什么，在一个理论上不可能有生命的地方，有活的东西在看着他们只待了20分钟就开始上浮，因为裂了的窗户让整个任务随时可能变成棺材。上浮花了3小时15分钟。而这次下潜之后，整整52年，没有任何人再回去过。7000多人爬上了珠穆朗玛峰，12个人踏上了月球，但没人回到挑战者深渊。直到2012年，导演詹姆斯·卡梅隆就是拍泰坦尼克号的那个人，一个人驾驶单人深潜器，花2小时36分钟沉到了10898米的海床上，待了3个多小时。后来2019年，美国退役海军军官维克托·维斯科沃到达了10928米，打破了所有记录。但他在海底看到了什么？一个塑料袋和一张糖果包装纸。在地球最深、最极端、最不可能有人类痕迹的地方，有你扔的垃圾。2020年，中国奋斗者号载人潜水器把3名潜航员同时送到了10909米。截至2024年，奋斗者号完成了25次10000米下潜，32个人到过那里，但这32个人加上所有前辈看到的东西加在一起，也只能拼出一个极其模糊的画面。你这么想就明白了，把大峡谷想象成一片漆黑的空间，你只能往里丢几次带手电的篮子，手电只照亮周围一小圈，篮子上绑一条死鱼当诱饵，带回来一只蚂蚁和一只蜘蛛。然后你说大峡谷里住着蚂蚁和蜘蛛，这就是人类目前对深海的探索方式。整个海底深渊区面积比澳大利亚还大，人类一共只辨认出大约400个物种，你随便找一个淡水湖，物种数量可能都比这多几倍。在生态学上，400约等于什么都不知道。但就是在这片我们几乎一无所知的地方，出现了一些彻底打破常识的东西。2011年，美国斯克里普斯海洋研究所联合国家地理的工程师，把一台叫 Dropcam 的深海相机扔到了马里亚纳海沟的塞人深渊，深度10641米。他们在镜头里看到了一种东西，叫做深海有孔虫，也叫异叶虫体。这是一种单细胞生物，你在初中生物课上学过，细胞是肉眼看不见的。一个普通的人体细胞大概是0.01毫米，你用放大镜都未必看得清。但这个单细胞生物长到了20厘米，比你的手掌还大一个细胞。
这在你学过的任何一本生物教科书里都不应该存在。细胞大到这个程度，细胞膜承受的表面张力会把自己撑破，营养物质无法有效传输到细胞内部。在海平面上，这种尺寸的单细胞分分钟死给你看，但在11000米的深海，那个碾碎一切的水压反而成了它活下去的条件。水压从外面帮它撑住了细胞膜，那个本该杀死一切的力量变成了它的保护伞。这就是我要告诉你的那个认知翻转。你以为深海的水压是死亡，但对于在那里进化了几亿年的生命来说，水压就是生命，是他们活着的前提。把他们带到海面上来，没有了那个压力，他们反而会膨胀、变形、死亡。深海鱼拖上岸，眼球会从眼眶里鼓出来，内脏会从嘴里挤出来。我们一直觉得深海是极端环境，但对那些生物来说，我们才住在极端环境里。海面上紫外线很少，温度剧烈波动，而深海温度恒定，压力恒定，没有风暴，没有季节。如果让深海生物来评价，你才是在极端条件下挣扎的可怜虫。更让人不安的是，我们在这个几乎没去过的地方已经留下了痕迹。中科院深海所的团队在海底沉积物中检测到，每升样本含200到2200个微塑料颗粒，在人类几乎从未踏足的地球最深处，你喝的奶茶杯子碎片已经先你一步到了。海沟附近的热泉口喷涌着富含矿物质的滚烫水柱，有科学家认为，这种环境可能就是40亿年前地球生命最初的起源地。不是温暖的浅海，不是闪电击中的池塘，而是深海裂缝里滚烫的、黑暗的、高压的热泉。生命可能从最深的黑暗里诞生，花了几十亿年爬上陆地，变成了你。而你现在往那个黑暗里扔塑料袋，马里亚纳海沟还在变，太平洋板块还在往下沉。挑战者深渊不是永久的，总有一天它会被拖进地幔里消失，而地球的某个其他地方会裂开一条新的更深的缝。但在那之前，还有多少我们从没见过的东西在活着？还有多少关于什么是生命的答案，就藏在那片我们连1%都没看过的黑暗里？你今晚躺在床上，关掉灯，闭上眼，你感受到的那种黑不到深海的1/1000，你脚下11公里的地方有东西在动，它不需要光，不需要热，不需要氧气，它在你不知道的地方已经活了比人类历史长10000倍的时间，而你连它长什么样都不知道。